共才69块钱，我以为100多呢。啊，真的好便宜啊！我以为那个饮料要钱的，饮料也不要钱，选什么锅也不要钱，我以为另外加钱呢，不是的啊，它是，整个下来才花69，而且服务也很好，不错。啊，我在这等一会儿啊，他们就一会儿坐上来了。好好，他们的军装。开一下火。好的好的，怎么开的啊？这里有个安关啊，这边是有大中小，哦，您自己调。然后咱们是好，餐具都是自取的，调料也是自取的。哦，那边有调料是吧？对，哎，好的好的。需要那个小勺子的话，就是喝汤那个小勺子，啊，给我们说一声就可以。哎，好的好的好，这和吃那个自助餐差不多感觉了。行，这是他们的菌汤锅啊，他们的套餐啊，这个菜单大家看一下啊，确实不贵啊，我点69的已经算是比较高了的，啊，才有60多了，基本上60多啊，啊，还可以吧。这个单点的锅底，刚才我点的是哪个？点的是菌汤锅啊，还是点套餐合适啊？然后呢，看这边都点的冷饮，刚才点的，我不喜欢喝珍珠奶茶的，我就点的这个柠檬茶了，好吧？哎，这都是免费的啊。主食我点的是那个有那个拉面，有粉丝，我点的要拉面啊，啊，好，还是物美价廉的啊。好，我去弄点调料好不好？看一下他们的调料啊，芝麻酱、蒜，还是辣椒油、醋、葱、香菜，和那个自助火锅差不多，好吧？拿个容器啊，哎，加点香菜，我喜欢吃香菜啊，还有葱花。好，调料我已经选好了啊。这个菌汤锅，也还没有煮开啊，再等一会儿啊，不着急。哎，工作人员把这个菜给我上来了，咱们来看看都有什么啊。这是套餐的，69的，哇，这么实惠的，还有虾。蔬菜拼盘。啊，好的，蔬菜拼盘。哦，还有鸡蛋啊。啊，这个是。这个是那个上品牛肉。啊，上品牛肉。好，还有送的这个拉面，好好，可以啊。看怎么吃，啊，先下哪个？哎，看这个拼盘都是什么？啊，木耳啊，豆腐皮、丸子啊，这都是我喜欢的啊。白菜、金针菇、青菜、西红柿，这都是我喜欢的啊。不错不错，可以啊。哎，这么大一盘，还有这个水送柠檬茶啊，还有这个吸管啊。我问一下，这个鸡蛋怎么吃啊？鸡蛋的话是等锅开了，您直接倒进去就行。哦，锅开了直接倒进去。它不是无菌鸡蛋。哦，我好好好好，我说了鸡蛋怎么吃？先喝杯饮料吧，好吧。这么大一杯，我天哪！啊，这个马上就烧开了啊，那么就开始。下牛，这个牛肉啊，这是牛肉，在家里边经常打鸡蛋，这都是熟练的很。来吧，开始吧。下如鸡蛋液。啊。好吧。好嘞，蛋黄飘上来了，好吧，这个放到一边。来，好嘞，搅一下啊。咦，看着蛋儿多漂亮，怪不得经常做饭，还是有好处的。那么先下这个吧，好吧，先下入这个，先下这个，啊。烫了有没有？熟没有？多烫一会儿吧。多烫一会儿，开大火，火有点小，开的大火啊。好，把调料搅拌均匀。啊，这个肉马上烫熟了啊，还处于，啊，已经变颜色了。嗯，味道还是不错的。那就开吃吧，应该熟了啊，蘸着酱料吃。
锅里面煮着，然后呢，蘸着酱料吃啊。